文化经常是我心中关切的一件事情。我年轻时候办过现代文学，影响了改动了那时候的文风，然后又走到了戏曲啊，尤其是昆曲，然后《红楼梦》的推广，我做这些事情是一路一脉相承的啊。那么好像要出这本书来把它说清楚。我们的确在50运动的时候也想要一个文艺复兴，不过我现在看起来他们有些地方可能走差掉，这个21世纪我想不是那条路了，应该回到我们自己的古文明那边去取得灵感，在传统的根基上面创新。其实我推广昆曲的啊，有这个心在里边。一个快600年的一个老剧种，我用现代的怎么样的一些元素注进进去，在21世纪的舞台上重放光芒，可以说一种试验吧。如果这个可以成功，是不是我们整个传统文化也可以重新给它新的生命？那是一种在21世纪中国式的文艺复兴。那时候我们真的冒蛮大的险的，知其不可为之吧，因为那个昆曲要衰落下去，快没了。现在有点想啊，不晓得哪来这股傻劲儿，怎么会就冲进去就弄啊？现在有点不可思议。清正版《牡丹亭》一出戏，至少启发了昆曲复兴运动的10几年来300多场，我们去过30多所高校，有几十万的观众影响国内外，尤其是青年人，尤其是大学生。12月2号，刚刚在中文大学演了一场校园版《牡丹亭》，是青传《牡丹亭》传承下来，北京16个大学的学生组成团，这些学生都不是专业的呀，什么学计算机的啦，学心理学的，什么做外交官的，什么是学哲学的，都演得兴高采烈，而且很有自傲，觉得好像在传承一种文化呀，有那种心，他们身上就是希望，一种集体的文化的觉醒。这么美的东西是我们中华民族自己的，不是受西方影响来的。200年来啊，我想我们这个中国传统文化的衰落，或者可能是我们就民族每个人心中的一个隐痛。我一直也在思考，我们的大学史是一部追赶西方科技的这个血泪史，我们的好像世界上的发言权没有了。我看到人家西方的东西，他们一脉相传，不管他经过多少战乱，可是他文化的这个优越感从来没动摇过。自己回头看自己的文化，的确，我们的文化认同上百年来就有不完整的、破碎的，对自己的文化没有真正去认识它。这个《红楼梦》可以说是我们整个中国传统文化的一首挽歌。这本书了不得，我后来讲的我是天下第一书，继承了我们从《诗经》《楚辞》、唐诗、宋词、元曲、元杂剧，然后下来明清的传奇、昆曲这些东西，在小说这个《三国》《水浒》，那个尤其《金瓶梅》对影响很大的。他继承了这么大一个传统，他用中国人的哲学思想、中国人的人生观，中国人的这个情，他那个小说的技巧前无古人的，没有受西方影响的。看了一辈子的一本书，也教了几十年。2014年到16年，我在台大又教一次，教了3个学期，把这个一回一回讲。这次让我很深入的讲了每个细节，变成吸收《红楼梦》了嘛，6000多页啊！我考试考得好长啊。
一考个6个钟头8个钟头，我守在那里，他中间他肚子饿了吗？我就买披萨给他们吃，吃完披萨又写。我在台大就不一样了，我分2部分。就没考那么久，没有披萨吃了。那我跟我几个助教商量，有的是刁难他们的，贾母吃了几样东西，一定要看得很熟，我怕他们不看书。我觉得学生至少要把这本书从头看一次，把它当作我们做伟大的小说来读，伟大的文学作品来读。不追宋气，一我二生。如果大家好多人都看《红楼梦》《牡丹亭》，看懂了，被感动了，我想那个人就不一样。我觉得现在要保存精英文化，每次看演昆曲不是娱乐，对我来说，每次看着昆曲就等于是一个青铜器的展，宋朝汝窑展。我们已经衰落差不多200年了，我想这个时候应该起来了。我这本书叫做《一个人的文艺复兴》，一个人不可能有文艺复兴啊！但是如果有一大批人，文化人，每个人心中都有这种热情，都有这种心，那就有可能的。事在人为，我看看，至少现在没有悲观的权利。